在四强阶段，前面三场比赛都打得意外的激烈啊，所以也使得这个阶段到目前为止已经进行了超过三哈，就看每一球的整个战术，你看可以看出哈，这个法一比一，好，又是一个劈场哈，好，领球也是不敢大的威胁性的。范振东今天开局打得还不错，哇，这边又非常的厉害啊！这哦，喜庆都还没有主动要进攻，球已经超过他的身体了。对，这个哇，这个打乱，个人的对战记录来看的话，许昕还是比较占有上分组胜负。哦，这就三比六，好球，对的，哇，接发引球，又是高起来，对啦，哇，这个哦，应该是会比较有机会压住樊振东，哇，又很有，甚至长球，好，车开。应该有的，这个是哦，来一段球就是樊振东，在进攻上啊、哦，最后这一板蛮冷静的哈、哦，可以看出喜庆已经准备要反拉了，哦，第二个发球，对，直接的发长球。这个过来的球呢，威胁性比较轻的当中，沙奇九比九，哇，漂亮！哈哈哈！的长短会搭配，哇，这个球，哎呀，接发球的位置哦。欢迎回到爱尔达娱乐台，第二局的比赛。樊振东一开始就获得很好上手的机会，这边现在希望能够延续第一局的气势啊，对，让他横移过来，好像这个球啊，哇，哇，哦。现在樊振东还没有找到方法破解，哇，漂亮，反击挂网，继续的闪身，哇，还是吊开，还是吊开，对，哇，被垫球哈、哦，不让喜昕有多太多的侧开，同样的发球再试一次，哇，这一次许樊振东会不会直接又劈到他的偏，哦，又是让他离开，哦，许昕还没有让樊振东有机会追上，哇。短球先开始，啊！第二次的发球，哦、哇，又是影响到樊振东第三板的衔接，哇，这是局末点，台面下的瞎转，樊振东救回来，哦，眼台，哇，这一次的拉球对拉双方相当精彩，继续来欣赏 Pro 公开赛四强阶段的转播。许昕跟上哈、哦，基本上呢没有多大的一些哦优势哈，所以、哦、这个是已经是被动的，而且能够利用他的加速的哦一个拉球动哈、哦，这个可能在第二局当中呢也是不利的。许昕。这场比赛目前在发球跟接发球上面，其实都有很不错的发。二比二，哇，这边好，退后的稍微多了一点。哇，又是拧球，哇，又是想突然接个急长球，这个在突破。樊振东的接发球，哇！第六是越来越加快，
哇，摆的有时候是偏右短球，我可以看又是偏左。喂，哇，太高，短球要对抗哈、哦。事实上呢，你对付喜新哈、哦，哎，是不是能够做一些劈场呢、啊？哦，或者长球对抗？对，直接的应该是左右开弓的好处了。那你太多在台内的10-7，还有三个机会，最后是樊振东领球出击，又是从短球开始。好，撒高球，你来慢慢来。喜新的放高球也是蛮稳的。好，直接高压式的扣杀。喜新反打。哇，又回到放高球。哇，对啦，漂亮。在局数落后哈，我想长。哇，是已经让喜新呢判断错误，再一次的打三分。哦，想要还是顺畅的施展开来。哎呀，可惜。转正手救回来，樊振东把角度拉开，还有哇，回到两分差。哦，近台的挑打可以说是许昕这场比赛的杀手锏。哇，好。樊振东的反。哦，好球！比赛的选手是最清楚、啊。哇，拉开！对，这个球樊振东也向前做一个摆，好，还是摆哦，这个球来了，又来了，确实。哇，还能够还原到原本的击球位置，再看一次，脚步踩得非常。哦，2-2跟1-3，这个差距就很大了。哇，送一分啊！再回短啊、哦，这个事实上考虑好，拧开可以，拧开的话对啦。好球，进1-2的落后哈、哦，不能再输掉这一局。啊，策略有办法奏效。哇，哦、对，直接打长球。比赛来到这个阶段，也考验双方在场上适应彼此间打法的能力。该做一些哈预测性，还有对自己的一个战术的执行，掌握度非常高了哈。所以哦，像长球的话，哇，这个球虽然是带有出台领球，也是他招牌的技术。哇，漂亮！又击到发短的哈，好，摆短。哇，这个球有点被动，好球。哇，太长了，太长了！哇，发球是不一样啊，刚刚也是发长球，现在发长球之后呢，我就跟你反拉，哦，对啦，哦，好，点的，对，还是劈长，对，好，先拉起来，开始强，哇，很顺利的发挥了，所以好像前面打的还可以，但樊振东的发球，哇。哇，又来第五局的开局哈、哦，樊振东都是发偏长的球，结果在5-5呢，就是发要发短。对啊，这边按来讲，希望樊振东往前击球，对，哦哦，击球的弱点。哇哈哈，哦，冷静的考虑很重要，对，拧开这个球位置，好，偏右。短球先开始，哦、许昕的回摆。事实上，这个球哈，许昕呢，第二次的发球，好，劈场守卫，劈场又是一个擦边。哦，难得出现哦，许昕摆短的失带了，看一下他的对手到底会是谁。这场比赛，我想不用太多的回短哈、哦，对，完全是劈。好，接发球，又是劈场，又是劈场。哦，这样的冷静的一个思考，哦，对自己有效的战术。好，又是长球，
哦，转球超网，又是、哦、现在四比一，又是互相的摆短，一个超网，哇，还在摆，对，直接拧开反拉，直接对拉，好球。好，准备哦，这个是对劈上，好，又是打出一根，哇、哦哦，反正都好、哦，可以吊开喜心之后呢，马上转为反拉，反正都还有第二次的发球，好、哦，又是劈上，又是劈上，哦，这又是从白短开始拧球，对的拧球应该可以成功的，好，拧开。把出台的球，漂亮的防守，哇！连续侧身左右的横移、哦、你可以看出喜心哦，直拍的选手的五，好长球没有问题，目前还领先四分，哇！劈长对，开始形成长球对抗，拉开差距，哇！领球就领，好劈长还是劈长哈，一样的落点跟他对抗。哇，确实机会。现在樊振东十比六，逼出了四个赛。又是从短球开始，樊振东抢先进攻。这一次许昕退台的防守出界，也让。